我们这边问一下阿米娜老师，哪些星座的人呢、啊？人生永远的精彩亮眼。对，因为其实刚听两位来宾讲啊，像罗姐的生活，其实人生是还蛮精彩的。那我们今天从他的一辈子，好多人两辈子、三辈子过不到的，活不到的。对对，我们今天从星盘当中的太阳跟上升星座来看看哈，哪些星座的人呢？他特别就是过得是非常的精彩亮眼的。首先第三名，如果有落在天秤座的朋友，我们说多方尝试，他的人生是乐趣无穷的。很多人说天秤座的人好像是什么容易犹豫不决啦，或者是什么这个比较这个做事比较缓慢，其实不是的，他们其实基本上是一个好奇宝宝，只不过他们在做很多事之前他们会想很多。可是你去看天秤座的人哈，他们人生有时候还蛮怕无聊的，就说当我对于某个领域其实我已经熟悉之后，我就会觉得我想要去学一点不一样的。所以你会看到很多天秤座的人，可能当他这个工作稳定之后，他就会自己利用闲暇之余，下班之后去进修一些跟工作完全没有关系的领域。他觉得我不一定要当第二专长，我光从事一些新的活动、新的嗜好，我都会觉得很好玩、很有趣。所以他们的人生因为这样的多种尝试，他们也会觉得非常的精彩。第二名呢，如果有落在水瓶座的朋友，就是与众不同，而且会魅力无穷。哦，曹大哥就特质很强哈，太阳跟上升都在水瓶座，强烈的这种特质的。对，那我看了一下娃娃姐哈，娃娃姐因为上升金牛，所以娃娃姐特别会在事业这个领域也带有这个特质。嗯，我们讲水瓶座特质强的人，他们会认为哈，就是人生最后活成什么样不重要，重要的是我过程是怎么活的。就说如果我每一天都精彩，我的人生就是精彩的人生了。这是水瓶座的一个很大的个性。所以他们，你会发觉有的人会说水瓶座的人好像很叛逆，对不对？好，安安稳稳的工作不做，偏要做一些不一样，因为他们就觉得我如果人生就这一次，我不去多方试看看，我会后悔。所以你会见到很多水瓶座可能工作稳定之后，他觉得其实我内心不是想当上班族，虽然收入破百万破两百万，可是我想开个面包店。他们就会在大家都觉得你工作很好很稳定你不要换的时候，他们就毅然决然的辞职，我就是要去开面包店。对，老师老师你好了解水瓶座，你看我多想卖小黄瓜。真的，对，像曹大哥嘛，我们要讲你看曹大哥现在他就觉得我的小黄瓜这么赞这么好，为什么我不推广呢？对不对？他是打从心里觉得就是很好，我就是想要做好，所以就会让大家知道这个小黄瓜有多好吃，对不对？会有这样的一个特质。是水瓶座的人有一些他们可能结婚生子有家人之后，他内心还是有一个什么闯荡江湖想要去国外试看看过一下生活的梦想。有一些他们真的就能够安顿好自己的家人，待在台湾，他自己就去可能国外过个半年啊，过个一年的生活，他觉得这样子我才不枉我的人生。好，会因为这样子别人就会觉得我们真的是非常的精彩亮眼了。第一名呢，就要太阳上升落在狮子座的朋友。好像刚才我们讲罗姐，她就是其实狮子座的这个代表。狮子座的人哈，他们觉得什么，其实人生没有彩排，每一天都是在现场直播，所以呢出场的时候我一定要非常的亮眼。像刚曹大哥讲嘛，像罗姐可能唱歌好不好不知道啦哈，可是出场的时候一定是什么，这个秀会非常的精彩。 对，一定要排场，一定要排场。而且呢自己这个服装设计好不够，我的舞群，我身边跟我一起工作的人，我都要打点好。没错，就他们因为这样很大方，可他们也重视自己的每一次每一分钟的呈现，所以他们做很多事情的时候，他就觉得我就是当作我是明星一样站在 spotlight 下面给大家看到，所以他们很享受人生的每一个时刻，也会让大家觉得哎，这个人生好让我们羡慕。所以如果我们非常恭喜有上榜的朋友，那没有的话呢，我们也跟他们好好的学习一下，相信我们的人生都可以很精彩亮眼的，提供给大家参考。